昨伫台南的客家有一个姓陈的老伙仔，伫咧徛街头前跋倒，数十几只龙洞狗加伤，伊的头、耳、脚拢着伤。市政府表示，会加强优先掠较有攻击性的狗，也会培养做工作犬，鼓励民众认养。所来针对较会虐车虐人的龙洞狗，市府也伫因的颔棍挂一支铁管，希望解决问题。大一头脚倒伫涂骹老阿伯身体正气，边仔还佫有血迹，日少民众身体热热等待救护车到位。几只狗？大基姓陈的老阿伯，好亲像二伯下晡厝倒粪扫了后，无适宜跋倒，无法度起身倒伫涂骹，活要20分，雄雄叫10外只狗仔甲攻击，老阿伯的头、耳仔甲骹真侪所在拢互夹伤，好甲再无性命危险。我感觉狗仔咧吠的声音无共，我走出来看，我看一个人哦，那倒伫只狗仔咧夹，倒要20只呀。老阿伯住伫台南客家区三庆里顶洲住路，当地空地较看有人饲只龙洞狗，龙洞狗的问题长期困扰地方，市政府原来有派人来慰问老阿伯，佮连续2天出来掠，设置大型围篱啊、甲狗笼啊，一直到拜六中昼才掠到1只。一直有在加强捕捉，那去年捕捉了91头，今年到现在已经捕捉是17头。那这阵子今天呢，也加强附近的一个围捕，目前是先捕到1头。解决龙洞狗的问题，花莲地特定区装高频赶狗仔的物件，不过去动保人士认为无效果。台南原来家己创造一种替这的龙洞狗挂铁管啊，已经有上千只装好啊，嘛想要推广认养做工作犬，各县市拢想办法，望会当有效降低人甲狗的冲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